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凉拌苦菜。首先把地里挖回来的苦菜剪好洗干净，我呢喜欢吃苦菜连根子都没舍得扔掉。水开把苦菜焯一下水，嫩苦菜烫一下就可以了，老的话多煮一会儿，根据个人喜好。然后把焯好水的苦菜捞在凉水盆里，再倒入龙井控干水，切记不要用手攥干，然后切断。放盐、少许白糖、杏仁、白醋、胡油、花生米、胡萝卜丝，根据个人喜好放配菜和调料，搅拌均匀。锅中热油，将油浇在调料里，用筷子拌匀。这样一道爽口下饭的凉拌苦菜就做好了，学会的回个做个吧。